各位朋友，大家好，我是胡老师。那在上一期节目中呢，我已经在我隔壁的书房做了有关这个博雅 MM1 小蜜蜂室内收音效果还是 OK 的嘛。好，那在这一期节目中呢，我们就离开房间，来到街头，在街头最嘈杂的地方、最热闹的地方，也就是人群最熙熙攘攘的地方，来做一期这个博雅 MM1 小麦克风以及市场上普通的小蜜蜂连接单反和智能手机后不同的收音效果，来为众多 vloggers 提供一个宝贵的经验，好吧？哦，对了，因为现在快到夏季了嘛，白天街头会比较热，所以呢，我们就选在晚上，就是晚上8点左右，最热闹的时候，走到我这个南平市最繁华的地方的来检测一下它的收音效果。那好，跟随我们的镜头，现在走出家门，来到街上吧。OK，let's go。观众大家好，我是胡老师。我现在是在南平市这个文化广场这边，我现在来测一下户外博雅 MM1 这个麦克风户外收音效果。好，然后呢，现在我到更空旷的地方，然后到人更多的地方。好，然后我自己离镜头越来越远，看着镜头很远啊，看它的收音效果。各位，我一下就将这个那个麦克风调成这个小蜜蜂，就是一个扎寨牌小蜜蜂。我也没为任何小蜜蜂那个做广告啊，因为把麦给切了。现在也在同样的一个地方，就这么空旷的这个地方，来，我与这个相机之间是保持一个4米这样的一个距离。然后好，停住。好，我现在人离相机远一点，我听下这个收音的效果，好不好？现在讲话会不会听得清楚？好，现在在这边人还是挺多的这样一个地方。那我现在呢，就是用这个小蜜蜂来测试一下效果，在同样的一个地方啊，同样的这个广场人多的这样广场，我换了个设备，我不用博雅 MM1， 我用这个小蜜蜂来试下对讲效果。好，为了在展示它在空旷地带的这个效果啊，因为这边有很多车，有车的引擎声嘛。好，我现在与手机镜头拉开距离，带大家听一下这个效果。啊，我顺便说一下，就是我们这个发射器和接收器声音都是调到 Max 这边的。啊，这边现在人也有点多，要听一下这种效果，好不好？好的，各位，我们现在来试一下这个博雅 MM1 这个户外收音效果，连接单反。那这个单反的话，我们以佳能200D 一代为例啊，因为这是一个入门级的这个单反。好，我现在人离这个单反越来越远，旁边有的干扰音，有这个露天喊麦，好，有人喊麦。好，我现在离越来越远，我现在已经说话非常大声了，我现在等于是喊破喉咙在讲话。好，现在远离。就是用这个加的单反，我以这个佳能200D 为例，然后呢，我现在把小蜜蜂加在我的衣领上，因为它这个小蜜蜂不仅可以拉着，也可以加到衣领上的。然后小蜜蜂这边歌还在，这边露天还在继续喊麦。好，然后我现在离镜头远一点。现在有点晚，然后街上人流也不是很多，应该这声音我觉得收音应该 OK 的。我现在虽然说我现在不知道结果，我现在已经到9温锁桥底下，离着镜头也挺远的。我来了，对吧？通过看刚刚的街头测试嘛，就是在这个电影院门口的广场以及我们这个县城的9分桥头这2个非常繁华的地方，就不难看出，在这个户外街头，收音无疑是对小蜜蜂轻松独占。那至于这个博雅 MM1 小麦克风呢，它在这个近距离收音效果，就是大概2米到2.5米以内的收音效果还是 OK 的，但是你超过这个距离，那个收音效果刚才大家也看到了嘛，慢慢变淡，后来直至被这个周围的噪音给覆盖掉，对吧？那所以呢，通过这期这个短短的节目，短短的测试，就给大家提供一个经验，就是说，如果你要在户外，尤其在这种露天街头进行这个节目或者vlog录制的时候呢，或者是说你要离镜头有一段的距离，
那无疑肯定是这个小蜜蜂更胜一筹了。那如果你是只是贴近的这个镜头，与镜头保持这个近距离的，始终保持近距离进行拍摄的话，那这个小蜜蜂还是麦克风都 OK 的。好，本期节目就到这边，希望大家能喜欢，这也是我自己为广大的 vloggers 提供一个帮助吧，尽自己的仅薄之力。好，谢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次见。好，大家好，现在这个是博雅跟万科。大家好，各位大家好，我是何老师。那我现在呢是在南宁大剧院，那时间这个后队组，我家后队组。好，各位花絮，这都当花絮了，什么叫花絮 ？Hello， 大家好，我是何老师。Hello， 大家好，我是何老师，提供一个宝贵的建议。大家多收看，喜欢吗？喜欢的话请记得3连哦。OK。